Power BI 可以从各种资料来源取得资料，包括 Excel、SQL Server、Oracle 等数据库，以及 CSV、JSON、XML 等文件。只需在 Power BI Desktop 重点击取得资料，选择适当的资料来源，然后按照指示进行设置即可。这个取得资料是指 Power BI 这套软体，它要得到什么样的资料来进行大数据分析？所以第一事情是要来先学会如何取得资料，所以就要跟操作。第一，点选常用，好，这边的取得资料。那事实上，我给各位的是一个 Excel 档案。超智范例2017，所以请直接点这个，以上是可以的。麻烦请点 Excel 活页簿，Excel 活页簿这边它就变成类似像开启旧档的时候会有这个开启。好，接下来麻烦请你选择提供给你是范例，是超智范例2017。我们用的是超市范例2017，然后请点选一起。我们取得超市范例2017里面，像里面有三张工作表，以及五个公式名称，是你做的啊，就是表范围被快速定义一个名称。好，其中有三张资料表，五个表格。那我们人员啊，对不起，还是选定。然后会发现它有载入料取消，只有是黄色。它刚刚它变成黄色，代表说我们选到它，然后引导说下一个动作，你就去找这个黄色。第五个都请点选载入，等一下仔细看，它这边就会有东西跑出来，而且这边会从就是本来是折叠起来，然后展开。那当然，接下来随着假设你的资料1万笔、2万笔、1000万笔，然后这边载入就稍微花稍微久一些。那载入完毕之后，它就直接跳走了。但是刚刚你说总共载入了一个 table 一个工作表叫做订单10933笔记录等等，因为它现在正在处理中，那你就等它跑完。好了，这样子等它跑完，因为现在我们的游标变成一个箭头图示，那你总自己到底有没有跑完？所以请点选。订单就是栏位里面的订单，你可以清这些内容。得，超市范例七这一个数据档案的操作方式。